啊耶！难得是录影版本的奶华在大窝小朵。奶华最近在做什么？做什么？我最近，哎呀，做了什么？对啊，比较花时间的事情。比较耗时间的事情，做自己吧。做自己？什么叫做自己啊？就是可能有一些邀约啊，如果说觉得 OK 然后就去啊，然后如果说就是不积极的去觉得要安排自己什么什么，真太好了。但是就会有很多事情进来。太好了，有什么就是值得一提的？做自己。哦，最近很神奇，也不是说很神奇，就是就是新庄那边哦。他们有每年的5月，就是农历的5月1号跟前一天都会有个新庄大拜拜啊，大拜拜。对对对，然后今年呢，反正呢，因为我去年有去，因为我就觉得很有趣，他们会帮那个将手画脸什么的，反正我今年就有去加入看，但是我今年没有走。哦。对对对，因为要上班嘛。你画脸呐？没有没有，去年有，因为去年刚好假日，就是有帮，因为有认识的人在画嘛，就等于说他要填色啊，就是要帮他画一些颜色。也是你的专业？不是。哇。对。那你的专业？我的专业，我觉得可能就是我就是会吸引人家想跟我讲话吧。啊，真的，我那一天要是没有时间压力的话，我可能就是讲到太阳下山还在讲。对啊，就是我明明可能自己想要就在旁边，但就是会吸引人来跟我讲话。太美丽了，就是现代人太需要的这个有一个很棒的聆听者。对。哎呀，那有什么样就是活到现在有什么样难得的记忆？难得的记忆，今天啊，真的，真的，因为今天对我而言，我觉得就是我的世界比较不会有这些东西。哎，人家会听到啊，不是，主要是好，我可能一开始就是跟大家见到面，我就会发现有可能例如什么有涂指甲的男生啊，或者是可能有装扮比较像女生的男生啊，对吧？然后又看到就是裸体 special 在被泥团里滚啊之类的，对，反正就是很多就是我以前不会经历的东西，就是我的生活圈没有的东西，所以觉得蛮特别的，真的太好了。还有就是走几步路就在喘的，没错，哇，对，太佩服了，被发现了。好，给我3个关键字帮你上 hashtag。你最近的？我最近长出3头肌了啊，3头肌看不到。哇，真的，再来2个。再来潮湿，还有一个大自然哦，这真是太当下了吧！潮湿今天对，地板很潮湿，地板很潮湿。对，然后就真的是我住戏子已经很潮湿，没想到我现在坐在地板真的是感觉湿漉漉的。还有3头肌潮湿，还有大自然。谢谢奶华。